最近黑 Gem 数字人热度很高，但 Docker 部署稍微有点麻烦，对小白不友好。本期带来黑 Gem 无需 Docker 部署的一键启动整合包。下面带来使用教程。首先，在网络搜索工具中搜索关键词 AI 应用帮，帮你用 AI， 点击进入 AI 应用帮平台，找到黑 Gem， 并将一键启动包下载下来。下载之后解压，然后双击一键启动，稍等片刻会自动打开操作界面，上传视频。这是一个 AI 生成的无声视频，再上传音频，然后点击生成视频即可。生成结果位于右侧，可以播放查看。在人工智能技术的支持下，我能够识别语音指令并执行相关操作。从播放音乐到控制智能家居设备，我的目标是让您的生活更加便捷和智能化。点击右上角下载按钮，可以保存至指定文件夹。需要注意的是，这个工具并非完全开源的，所以很多东西没法改，能用且用吧。用不了的话，我也没有太多办法。感兴趣的可以自己试一试。详细教程及更多 AI 应用收录在 AI 应用帮平台中。AI 应用帮，帮你用 AI。